春天到了，艾草又发出了一片的嫩芽。现在采一些回去。今天打算做一个艾草炒鸡蛋，因为艾草具有消炎去火的功效。最近牙齿有些疼，试一试吧。哦，不小心连根都拔起了，但是没有问题，艾草的生命力非常顽强，我们可以把它埋进去，它可以继续生长。都是朋友在我们刚刚搬来这个地方的时候拿来了一把，我就随便放在后面，它就长了这么多。好，这一把应该够了，把刚才不小心拔起来的给它种下去，随便丢一下。草的反面呢有很多的绒毛，而且洗下来很多灰尘的东西，这个绒毛呢它可能会使那个灰尘粘连在上面，所以要好好的冲洗。用煎开水把它烫一下。这么重的味道，我开始怀疑能不能够炒呀，能不能吃呀，兄弟。但是放那个青团里边做的不就是这个吗？应该没问题。再来过一道凉水，拧干了以后就这么一小团，切碎以后是这个样子的。敲好的鸡蛋，把切碎的艾草放进去，像炒韭菜炒鸡蛋一样。哎，真的很香很香，这个艾叶的清香全部给激发出来。这边是艾叶的清香，中草药香。这边呢，就是把子肉的浑厚浓香。它们在一起好像并没有串味，而是相得益彰。今天的晚饭就是他们啦，尝一口先。好香，好水，好香，好吃。